迎收看今天的梦想全记录。大家好，我是林雅倩。在你我每天的生活当中，厨房跟浴室虽然不是主角，却是能够让许多人纾解压力的生活角落。一套舒适的卫浴设备能够洗涤一天的疲劳，而美观大方的厨房更是许多妈妈们的梦想。有别于传统厨房的油污昏暗，卫浴设备的杂乱潮湿又该如何来改善呢？就让今天的梦想全记录中，台湾金品奖的得主来跟大家一块分享新时代的厨浴美学。怎么样的厨房是你心中的梦幻厨房呢？流畅的动线、华丽的餐具，还是中西餐都能轻松料理才是好厨房呢？就算是三餐不正常的上班族，偶尔也会跟厨房交手，烧烧开水或是微波炉加热一下食物。过去的传统厨房总是让人与油烟污垢联想在一起，那么随着科技的脚步不断向前，就连梦幻厨房的模样也跟着演变。会希望说就整个东西在收纳上面，当然是收纳很好，像这样的方式啊，对，然后像东西是很好找的，然后可能当我们在煮饭的时候会觉得煮饭是一件非常享受的事情，对，不会像说每次煮饭然后要花好多时间，然后上好多脑筋在那里找东西啊，然后又不顺手之类的这样子，对，然后瓦斯炉又不好点，对，然后觉得如果说一切都很好，我会觉得煮饭其实是一件很棒的事情。像我们家的厨房是一个开放式的空间，所以我希望我的抽烟机是吸力强的，好，然后我们这些台面是好整理清理的。啊，像在我拿取我的锅具的时候，能够很顺手。对，收纳空间要大。小东西的摆放可以很轻易的去拿取这样子。那大东西像我们会有像这样子的一个收纳柜，这边有摆盘，还有摆杯子。那按照我们习惯顺手的方式这样子来拿取，这样整齐美观，空间多，好收纳，是许多消费者对厨房的基本要求。但除此之外，对于下厨做菜的重要配备，炉具、抽油烟机，消费者又有什么希望呢？瓦斯炉的话，会觉得说就是好开嘛，好顺手，然后大火可以大一点，然后小火可以小一点。对啊，比如说你要炖汤啊，还是要快炒之类都很方便。对，抽油烟机呢？抽油烟机当然是吸力要好一点，因为像现在来讲的话，家里面可能遇到那种就是油烟比较多，对，然后都会觉得说墙壁上面都是油烟油垢，然后每次要大扫除，就是像今年大扫除就觉得好麻烦。对啊，然后就会觉得这样的话其实慢慢就会觉得煮饭好麻烦哦。对，可是如果说规划的好的话，可能就是会觉得煮饭是一件很棒的事情。对啊，就很愿意下厨。大火要大，小火要小，听起来好像很简单，却很难实现。加上近年来炉具演变趋势越来越接近欧美市场，烹煮习惯与东方国家截然不同，多以炖煮为主，没有所谓的大火快炒，炉火的设计因此不太适合使用大火迅速翻炒的中式料理。许多买到进口炉具的消费者经常会感觉火力不足，看准这点，国内厂商近年便致力于让炉具有着欧式精品外观，却有中式功能，也就是能大火快炒，也能小火炖汤。台湾厨房的发展，从早期的砖灶厨房，然后过渡到一个所谓不锈钢三件式的组装，它就是一个洗槽，一个料理台，一个炉台，三件组起来的一个形式叫三件式厨房。那这是主要早期的发展。那随着国民所得的增加，生活习惯的改变，目前台湾走的主流是欧化系统厨具。那它的风格、它的设计、它的材料都是采用欧洲的规格。那但是欧洲欧式的厨具跟中式的煮食习惯是有冲突的，因为欧洲的煮食习惯是比较属于轻食，他们没有很重的油烟，他们也没有大火快炒。那台湾我们讲中国式的煮食习惯，它是大火要够大，小火要够小，我们的煮食的变化度比较多。那所以我们樱花在满足台湾甚至大中华市场的一个厨具整体厨房的需求，我们的定调叫做欧式的外观，中式的功能，这是我们的定调。除了外观，台湾的厨具老字号台湾樱花公司在去年研发出防干烧节能台面炉，除了有着精品的外观，炉火的控制更是针对台湾主妇的需求量身打造，更因为有着防干烧技术拿下了台湾金品奖的殊荣。
在试调的时候，发现了一件很有趣的事情，有65%的人都有忘记把炉火关掉的这样的一个问题。我们过去都多多少少会忘记有关炉火的这样的一个经验。那所以就是说，如何去避免掉说你如果忘记关炉火的时候，那造成一些可能是干锅了哈，锅子里面的水烧干了，甚至把锅子烧破了哈，那会酿成一些意外的情形。怎么样把它避免掉？那就研发了这样的一个防干烧的一个装置。防干烧的技术虽然不是国人最早研发，但却把这项技术研究发扬光大。最早发明的日本料理习惯大多是油炸，油炸温度为160度、180度或200度，当油温超过300度就会自燃，因此日本原始技术将门槛设定在270度，当温度超过270度时，炉具认为是过热，就会自动切断瓦斯而熄火。不过这与国人烹煮习惯并不相同，因此樱花公司改变了这项技术，让炉具在温度异常时就会自动熄火。防干烧的装置其实刚开始最先日本有这样的一个技术出来，可是因为中日的一个主食习惯他们并不是那么一致，因为日本人比较喜欢油炸类，他们有很多像炸天妇罗等等这样的一个料理方式，但是中国人的一个主食习惯，我们台湾人比较不喜欢是油炸的方式，所以他们的一个防干烧的一个技术设计，是针对温度异常的这样的一个设计，对我们来说，好像还不够，所以我们针对这个防干烧的一个技术，就再加以改良。做成一个符合我们的真正需求的一个产品，所以我们的防干烧的技术又多了一样，就是说在温度哦，就是说锅子烧干的时候，它也会启动这样的一个装置，把瓦斯关掉，进而炉火就会熄掉。日本的门槛是过热，樱花研发出来的门槛是异常。所谓异常，比如炉上烧的是100度的开水，不小心烧干了，水壶会马上升高几度，樱花防干烧节能台面炉就会立刻熄火。如果锅子里熬煮的汤原本是120度，不小心烧干了，锅子可能会立刻升高5到6度，变成125度。防干烧节能台面炉也会立刻切掉瓦斯，防止危险产生。我们的锅子放在这个炉具上炉火上面的时候，这个感应装置会随时去侦测这个锅底的一个温度那当温度出现异常的跳升的时候，这个感应装置就会启动它等于是一个微电脑的一个电子装置，那感应到说这个温度异常的时候，它就会开始把这个瓦斯关掉。听起来真神奇，炉子怎么会演变得这么聪明？其实研发人员也花了不少心血钻研。中式快炒通常2-3分钟就起锅，并不会发生忘记关火的情形，而长时间炖煮则较容易让人忘了时间。因此研究团队便针对平锅测试，发现铁锅导热快，锅里的东西一干很快会熄火，而玻璃锅导热慢，得等一会儿炉火才会自动熄灭。到底时间要怎么抓才会刚刚好呢？其实最难的部分是在温度感应这个装置，因为锅子其实在不同的材质，或者是说不过这一定要是平锅啦，因为它必须是一个平锅的。如果我们一般的中华锅，因为它的锅子是圆的，那的感应装置上面就不好侦测，它一定是要平锅的方式。那它的一个感应的灵敏度，你不能够太高，但是也不可以说完全没有感应，所以它的一个灵敏度的设计就变成是说这个技术的一个比较难突破的点。你要做到恰到好处，那又不会说感应不到所以主要是我们在研发的过程中比较常遇到这个技术突破问题是在灵敏度的这个部分。除了防干烧功能外，还有着新式高热效节能炉头，国家认证节能标章，
易清洁强化玻璃面板、电子连续点火安全开关等等多样功能，让樱花防干烧节能台面炉拿下台湾金品奖的肯定。而除了针对主妇设计的功能之外，针对安全，樱花更是下足苦心。安全的这样的一个诉求上面，在炉具上面，因为它是一个有火和产生火的一个器具，所以在安全诉求上面我们是特别的严谨，而且就是说希望可以做到面面俱到。我们先看这个开关的部分好了，在开关的部分我们就有一个儿童安全锁。那为什么叫儿童安全锁呢？因为我们希望是说小朋友不要去误触而把这个火打开，那必须是要有一点施压的方式，往下压转的这样的方式，那这个小朋友的力道可能会不够，只有大人才有办法做到这样子，所以就是希望说避免儿童误触。许多设计上用心的细节，真的必须使用过才知道厂商的苦心。精品般的外观设计，贴近消费者需求的炉火厨具不再单调没有变化，而是充满许多设计上的巧思。或许就是业者不断的自我要求与改变，让许多消费者对厨具的梦想得以实现。那另外还有一个功能，就是五分钟的延迟开关设计。这个功能主要是为了让消费者他按了这个五分钟的延迟开关，这个油烟机在运转五分钟，然后让整个厨房的油烟可以清除得更彻底。